沈晨曦，哈，嗯，哈，沈晨曦，哈，你又在那调皮捣蛋。我们家这个屋顶这个月修三回了，你说你到底随了谁？我是你生的，自然是随了你。你在咱们夜京城不是有名的神剑盛宴鬼见发愁的混世魔王吗？你下来，你还敢顶嘴？你看我不打你！我不能像我爹一样，我要做个真正的男子汉。你臭小子，说谁呢？还不快给我下来！我刚调会了你这个冷面阎王，现在又来了个小阎王。小阎王，我倒是觉得他像个小混世魔王。可自从有了这个臭小子，你都不爱我了。我每日陪你无病呻吟，还不够爱你？